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进行品》第十一、第六段，第三小段，所欲人无。今天我们从第八首偈看起，见疾病人，当愿众生知身空寂，立拐真法。清凉大师的书里面注得很简单啊，但是呢也很清楚啊。四大拐尾成病啊，知空呢则永无所拐。注的是很简单，意思非常的深啊。疾病特别是在我们现代这个时代，比过去要增加很多很多倍啊，从前没有的这些疾病现在有了啊，奇奇怪怪的病啊。得病的原因是什么呢？清凉说得好啊，四大是什么？佛经里面所说的地水火风，这叫四大。指的是什么呢？我们不要再忘啊，细处去想，我们想就一般常识所说的，我们这个身体是什么东西造成的啊？那么这个现在很多人都知道啊，身体虽然外面五官，里面五脏六腑啊，通通都是细胞组成。细胞是不是最小的呢？不是的，在人体里面它是最小的一个组成的分子。如果再分析呢，那它可以分成为分子啊，原子、电子、粒子啊，这个我们讲的微观世界了啊。我们现在就以细胞做单位啊，人身体是细胞组成的啊。那么科学家告诉我们，一个人啊，一个普通的人，这身上有多少细胞呢？啊，我在过去好像看到有一个报告，记不清楚是什么时候看的，也忘掉了，有这么一个概念，就是600万亿。一个人身体上有600万亿细胞组成这个身，啊，那么四大是指什么呢？就是指细胞，啊，四大就是细胞，啊，
细胞它有四个性质。实在讲，纵然分析到基本的粒子，它还是这四种性质。第一个，它是物质，那么在细胞上已经是非常明显的能看出它确实它是物质。那物质在佛法称为地大，地代表它是物质。水大呢，代表说它含的有水分。这个我们大家现在都很清楚。火大呢，就是它有温度。它有水分，它有温度。那么现在科学里面呢，不讲水火，它讲带电。带阳电就是火大，带阴电就是水大。它确实它是带电体。那么它是个动的，它不是静止的。所以它有新陈代谢。周期都不长。有新陈代谢。这个动啊就叫做风大。如果我们再把它分析，细胞再分析变成分子。分子再分析变成原子。那这个四大就很清楚很明显了。这现在科学常识是大家就一点都不怀疑了。在这个高倍显微镜上真的是看得很清楚。很小的物质。分析到最后成为粒子，基本粒子。这是个物质，最小的物质。那么在佛法里面呢，没有这么多名词，佛法里通通用一个尘，微尘，用这个字来代表。我们今天讲微观世界，在佛法里用尘，来代表。但是尘有大有小。就通常佛在经上举例讲的是大概有好多种。像我们一般好眼睛眼力很好，能够看到什么牛毛尘。牛毛一根牛毛，牛毛尖端上有一粒尘土，它停在那个地方。它不会掉下来，停在那个地方，那当然很小很小了，这是好眼睛能看得到，那么一般人的时候确实还很不容易看见，牛毛尘的七分之一，大概就我们肉眼就看不见了。羊毛尘，那中国人写毛笔字，这个毛笔羊毛的成分很多，几乎大多数都是用羊毛，再就用这个狼毫，狼毫是黄鼠狼，那个毛也很细，牛毛尘的七分之一了是羊毛尘。羊毛尘还可以分作七分之一呢，叫兔毛尘，那个兔毛就更软更细了，兔毛也可以做毛笔，兔毛尘再分七分之一，就叫水尘，这个水密度并不大了，真的是有空间。这一粒尘呢，可以在水里面自由游来游去，不受水的这个密度的障碍。水尘再分七分之一了，叫金尘，金就是金属，金银铜铁，
金属的密度很大了，可是在显微镜之下的时候它还是有空隙啊，像网状组成它当中还是有空隙啊。那么这一粒尘呢，在这个金属里面呢，它没有障碍，它可以钻来钻去的，叫金尘啊。金尘再把它分成七分之一了，就叫微尘啊。微尘我们人在过去佛讲啊，阿罗汉能看见啊，阿罗汉可以看到微尘啊，天眼都看不到了。可是微尘还可以分，分成七分之一了，叫色聚即微啊，这个阿罗汉看不见，看不到了啊。色聚即微还可以把它分成七分，那七分之一呢，叫即微之微啊。佛说这个不能再分了，即微之微也叫做灵虚尘啊。谁能看见？地上菩萨啊，这个通常一般讲的是八地菩萨了。那么今天科学家所发现的这个基本粒子是不是极微之微，很难讲啊，这个不能再分了，再分就没有了啊。那么现在科学家发现，在我们一般想学应该是在数学推理里面推出来，就是物质从哪来的？物质是无中生有啊，那个无中生有的那个物质很可能就是佛法里面讲的即微之微，八地菩萨见到的啊。现在科学家推算出来有这个东西，但是没有法子见到啊，现在的科学技术还见不到啊。就是这种微尘，就是物质啊从空变现出物质出来，它存在的时间很短暂啊，刹那生灭。那我们看到山河大地，看那个像这个就是极微之微的相续相啊，累积的现象，相续的现象。所以佛讲啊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，啊，这相绝对不是真实的啊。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，泡影的，这是《金刚经》上大家所读到的啊。四大在佛法讲的时候，它是相分。相从哪里来的呢？那华严经上说得很好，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啊。所以华严经也是相中六经之一啊。相中主修的他的这个经论呢，它有六部经十一部论，叫六经十一论，华严是其中的一种啊。华严里面讲法相啊，就是心性识别啊。那么性，这个心就是法性啊，法性是能变啊，是能性啊。八识是所变啊，是能变的，能现能变啊，能现的称为一真法界，能变呢把一真法界变成十法界啊。不管你怎么个变法，任何只要是物质啊，就是现象，这个相分它的体是法性
啊，这个科学家现在所讲的类似跟这个意思慢慢接近了，所以有时候我们用科学的术语来说明啊，科学家所讲的场啊，场是什么呢？能量稀薄的现象啊，在佛法里面叫空啊。那能量集聚的现象呢，它就变成物质啊。所以场跟物质是在讲是一种现象啊，一个是分散的现象，一个是集聚的现象啊。那么这个我们在心经里面读到的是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。那用来解释这个是非常恰当的啊。科学家讲场，佛法讲空；科学家讲的物质，佛法里面讲的色啊。色从哪呢？空变现出来啊，所以色空是一，不是二啊。那么这个科学的发现呢，在《般若经》上就讲得很清楚啊。那么在信宗里面讲呢，空是发现，色是发相，性相是一，不是二啊，性相一如啊，性相不二。因此任何现象啊，这个色法它一定居住自性里面的等等，这个等等永远不会丧失。这个等等是什么？见闻觉知色声香味，它统统有啊，随顺自性啊，我们整个身体的细胞都能随顺性的，身体健康啊，不会有病啊。如果拐违性的呢，那就有病了啊。所以这一点我们特别要记住，大乘教里面所说的一切法从心想生啊，为识所变，识就是妄想啊，妄想分别执着啊，它对四大有影响，就是对物质啊，我们换句话对我们细胞就有影响啊。从心想生，那心想是我们的意念，我们的意念违背自性，人细胞就产生变化，细胞就有病了。细胞有病了，器官是细胞组成的，器官就生病了，是麻烦就来了，就这么道理啊。啊，这是从物理上来给你说明，佛法有这个道理啊。啊，所以人怎么样，怎么样才能随顺自性啊？那么你就晓得自性里面的没有执着，你有执着你就违拐了自性，自性里头没有分别，自性里头没有起心动念啊。佛给我们讲的这三大类的烦恼啊，妄想分别执着，妄想分别执着完全是违拐自性的，所以他就成病啊。六道里面的众生这是最糟糕的
这三种违拐通通具足。违是违背也，拐是拐离也，离开了自信了，不守自信了。那佛教给我们呢，修戒定慧。戒定慧是随顺自信的。没有违拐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那是健康的。拐为自信里头最严重的贪嗔痴慢疑我见，这个就是见思烦恼。换一句话说，在华严里面讲严重的执着。你有贪嗔痴慢疑我见，你在六道里面怎么会不生病呢？那你要想不生病啊，你就得把这个违背自信要把它调整过来，调整到随顺。我普通在一般讲的随顺大自然，那就是最健康的。违背了自然呢，那你就要生病。所以说不能够违背自然。自然是和谐的，不和就是违背自然了。你跟人不和，跟物不和，跟事不和，你的精神怎么能愉快？精神不愉快，不快乐，决定影响你全身的细胞。所以这一桩事情是很难很难体会的。情绪影响一个人呢。谚语常讲啊，忧能使人老啊。人忧郁的人呢，很容易衰老。很容易得病。快乐的人不容易衰老，快乐的人不容易得病。什么原因呢？快乐是心得。忧虑是怪物。道理在此地。你看江本身对于水实验，我在讲经常常也用啊。你还不觉悟吗？水是矿物，我们拿水比喻我们身体里面的细胞。细胞的组成，细胞组成最重要的成分就是水。所以大家现在晓得。人身呢，75%是水分。真是水大了。四大的里面水是最大的。地火风都不及。水的分量是最大的。一个善的意念，这个水的结晶就那么样的美丽美好。一个不善的意念，那个结晶就非常难看。那个难看的结晶呢，就细胞有病了。我们讲病它就产生变化了。
啊，细胞被这个病变范围要是扩大了，那个器官就变了。啊，偶尔小还无所谓，为什么？你还没有太大的影响。啊，因为一个器官那是很多细胞组成的。啊，几个细胞、几十个细胞、几百个细胞，这个病变呢，不在乎，它不起作用。啊，如果说到几百万个、几千万个细胞产生病变，这人就生病。啊，全身的细胞是600万亿。啊，所以到百万千万的时候，这就严重了，这就生病了。啊，所以你要懂得这个道理，你就晓得怎样去养生。啊，怎么去养生呢？啊，要好好照顾啊全身的细胞啊。啊，那么最好的意念，善念。极善的念头，这是佛菩萨告诉我们，啊，也不仅仅是一尊释迦牟尼佛一个人呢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苦口婆心告诉我们，啊，善中之善，无上的善念就是那一句阿弥陀佛，啊，南无阿弥陀佛，这一念呢。是止于至善，啊，这一念无比的殊胜，啊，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山西小院，这是讲疾病吗？山西小院不就是讲这个这手机吗？啊，病人已经被医院的大夫宣布啊，不能再治了。啊，许多人医生就告诉他，顶多你还能活3个月。家里人赶快替他办后事，没指望啊！而这些人呢，他也不想求好病好了，一切妄想执着通通放下了，一心念佛，求生净土啊！也有呢，一心念佛了，求消业障啊，念无量寿经，念阿弥陀经，求生净土，念地藏经，念地藏菩萨圣号，求消业障啊，有没有效呢？有效，为什么呢？诵经念佛念菩萨，这个念都是最善，这种意念呢，可以把你那个病变的细胞啊，让它慢慢的恢复正常。啊，恢复正常，人不就健康了吗？啊，我对山西小院讲了一段话。告诉他这个道理啊，这不是迷信的，这现在有科学做证明啊。啊，人的起心动念、分别执着，对你整个情绪、整个这个生理产生决定性的影响。
所以人念头不能不正啊，不能不善，不能不清净啊！你真正能抓住啊，真诚、清净、善良，你的身体哪有不健康？啊，纵然得了严重的病变、癌症，要不要紧？不要紧，可以恢复正常。啊，你要相信自己，不能相信别人。啊，佛法讲内学。啊，所以你身体要是不舒服了，要有病了，你应当认真反省，这病怎么来的？为什么会得这个病？好好的身体为什么会得病？啊，一定犯了错误，这个错误就是此地所讲的。拐为心得，啊，肯定是个原因，你去找啊！啊，找到之后，你能够把这个错误改正过来，啊，就能让你病变的细胞啊恢复正常。医学上是用药物，用化学的方法帮助他恢复，那个不可靠。啊，你要找那个根的病变，细胞病变的根源是你自己不善的意念。从这里改，这真正从根本下手啊，如果在佛法上向上一找，置身空寂啊，那这是最高的了啊，这是佛菩萨的境界了啊，身心都不是真的啊。我们今天讲的精神，讲的物质，精神跟物质都是虚妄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。那个凡所有相里的包括精神啊，你看《般若心经》啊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，那个行深般若波罗蜜多就是此地讲的智啊，照见五蕴皆空啊，啊，这个此地讲的深就包括了五蕴啊，色受想行识，色物质啊，受前五识，想第六识，行第七识，最后那个是阿赖耶第八识。啊，受想行识都是属于精神，它不是物质。啊，所以精神物质啊都不是真的。你看置身空寂啊，那所有一切拐增之法了全都没有了。就彻底摆脱了。这是什么境界？就是前面讲的根本质。啊，前面讲的真实慧啊，真实智慧根本智现前
啊，在佛门里面呢，耶稣说的了生死，了是了脱啊，啊，了是明了，脱是脱离，啊，真相通通搞清楚、搞明白了，脱离六道轮回。啊，脱离分段生死，脱离变异生死啊！啊，你看看这些化身菩萨们，啊，看到一个生病的，他确确实实回光返照啊，升起这样的愿心。一切众生都能够通达明了诸法实相啊，就是一切法的真相啊，宇宙人生的真相，你的问题彻底解决啊。那么我们看到这里，疾病、生病容易见的啊，心病呢，常常被人所惑啊，殊不知，心病是生病的根。也就是说，一个人的思想、境界，这是根本的。思想境界错误了，他就生病那我们现在要问了，思想见解什么叫错误，什么叫正常大乘教里面佛常讲由念则观，这是绝对标准。你只要起心动念，你就拐为自性。为什么？自性如如不动，没有起心动念。起心动念尚且没有，哪来的分别之处呢？所以没有这个东西啊。你要把这里参透了，那佛法叫你修行，你就通达明了了。啊，这是我常常在此地提醒同学，你对于事出世间一切法，啊，一切人、一切事、一切物，不再执着了，把执着统统放下了，你就证阿罗汉果了。正阿罗汉六道里面的身心的病呢，全都没有啊！你出离六道了啊！再进一步呢，把对于事出世间一切人事物分别也放下了，你就成菩萨了，不但没有执着，分别都没有了啊！那你再能把起心动念啊，六根接触六尘境界起心动念放下了，
不起心不动念，恭喜你，你成佛了，你超越十法界了，你就是华严经上啊四十一位法身大士，你是真佛，你不是假佛啊。那四十一个阶级在一真法界里，那是无明烦恼的习气，不要紧，不碍事，你已经成佛了啊。这是叫什么呢？叫你认识什么是拐为自性，什么是随顺自性啊。华严讲的是总纲领的，你能抓住这个，那修行就方便了啊。修行在哪里修呢？日常生活当中，不要去执着，不要去计较啊。工作上也不要计较，也不要执着，处事待人接物啊，更不可以分别执着，永远保持你的清净心啊，就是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，你什么病都没有啊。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就是心德你想想看，你起心动念有没有违背啊？你违背就错了啊。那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能不能一切都不执着都不计较呢？一切都不执着，一切都不计较。你说你是白痴啊，你不懂事啊，这怎么办？要学菩萨啊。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有没有分别，有没有执着呢？他要没有分别，他要没有执着，他怎么能讲经说法？他为我们制定一些戒律，是不是执着？是不是分别？是啊，不能说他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啊。那为什么又说他不分别，不执着呢？给诸位说，诸佛菩萨示现在世间，叫什么呢？游戏神通啊，不是真的 啊。他的执着是随顺众生的执着而执着啊，随顺众生的分别而分别，这才能跟众生相处。所以是和光同尘啊。那么众生执着，这是个执片啊。佛也讲这是个执片啊，这就我们就好相处了。如果众生说这是执片，佛说我不知道，那怎么行呢？不知道还是执着啊，那这就不能相处了。哎，这叫什么呢？随缘，恒顺众生啊。恒顺众生里面，他有个很高明的啊，跟我们不一样的，他心里头没有执着啊，就好像唱戏一样。一切动作言语都是剧本里写好的，照着那个去做，没有做错啊，是表演，不是他自己心里，不是真的。所以佛菩萨到世间来示现，是唱戏的，是表演的啊。那我们凡夫呢？我们凡夫把什么都当真的，这就错了。
通通是实假的，那假戏真演呐、啊！真有喜怒哀乐啊，真有贪嗔痴慢呐、啊，真有是非人我、啊，这就坏了。这就是什么？这就完全拐为自信啊！自信里没有这个东西吗？你怎么会生气这些东西呢？啊，自信里面那这个身心空寂啊，所以知身空寂啊，这是开悟了，大彻大悟了啊，身心世界了不可得。所以这个两句话了，啊，置身空寂，立拐真法，化身菩萨的境界。啊，那我们讲相思，把它这个程度降低，降到最低呀、啊，也是阿罗汉的境界。绝对不是六道众生的境界啊，至少是阿罗汉的境界啊，六道里面的一阵他统统放下了啊，不再放上，放在心里了。可不可以到六道来了？可以，阿罗汉也能到六道来啊，六道众生跟他有缘啊，众生有感，阿罗汉也能够实现啊，而且实现的真的还不少啊，我们肉眼凡夫不认识啊，可是阿罗汉的时候毕竟境界还不高啊，有各因之迷啊，全教菩萨也有各因之迷，可是这个不怕啊，世尊在经典里面告诉我们啊，让诸佛如来化身大士常常照顾这些全小菩萨们啊，常常照顾这一类的菩萨很容易得度，不是他的根基厚啊，是迷啊，我们常讲一时糊涂啊，一接触的正法了立刻就回头了啊，我们常讲这种人是根性大利啊，这个经论读多了啊，稍稍能契入了这些事实真相啊，你自然就通达明了了啊，你看到或是学佛或是不学佛啊，用意念用精神恢复自己身心健康，这个例子太多了，你就晓得它是怎么回事情了啊。那么讲到宗教，每一个宗教啊，都讲到啊，治病啊，佛给人治病你看基督教新旧约里的耶稣给人治病啊，穆罕默德给人治病，摩西给人治病，这都是真的不是假的啊，手摸摸你哦，我们觉得病就好了，我们觉得那是神奇是加持，不是的，那种治病是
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按摩。啊，你身体里面哪一个这个经络有了障碍不通了，他帮你恢复，那你马上就正常了。啊，我们中国叫推拿。啊，现在一般叫按摩。啊，他了解你，一方面帮助你身体恢复，另一方面一定是教导你改变意念。啊，你要有好的意念，正常的意念，健康的意念，啊，快乐的意念，很容易恢复啊。这些道理很深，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啊，那么还有用咒符咒治病的，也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啊，这个比这个按摩推拿呢还要高明。啊，那是用什么？用阴身。啊，阴身震动你的这个内部。啊，用这个把你身体这个经络阻塞的地方啊，打通，用阴身的震动，哎，它就通了，病就好了。啊，不过这个东西啊，发音一定要正确，啊，才这个阴身达到哪一个穴道。啊，那佛经里面有很多咒语治病的，现在你去念的时候。都不灵，什么原因呢？音不正确啊！我们在传记里面看到，唐朝时候还有一些密宗大德用这种方法给人治病啊！最有效的是自己。啊，最根本的是意念，啊，千万不要看到别人做的事情不如法，做的事情不善，看到之后自己生烦恼生气，这是最大的机会。啊，凡是有这种性格的人，你去细去观察一下，一定他身体不健康。一定多病啊！他的病怎么来的呢？他自己也不知道，实际上就这么来的啊！所以这个台湾有一个得癌症的一个医生呢，叫李峰啊，我看到他的报告啊，他已经觉悟到了。啊，也就是得病的时候自己认真反省悟到了啊，所以他说了一句话啊，别人做出的不善我何必要受气呢？受气就是惩罚自己，看到别人做错了自己来惩罚自己，这是很愚痴，这是错误啊啊，所以他提出一定要用正面看一切人事，不要用负面啊，这个对身体健康啊就有很大的帮助啊啊，我们在佛法修学啊，你看我们常常讲啊，佛给我们讲啊，日日是好日，时时是好时啊，我续了两句话，人人是好人，事事是好事，这叫正面，完全用正面的心态看一切人事，这是最健康的。
不容易生病啊。啊，看到这个也不对，那个也不对。啊，要回头想想，我自己有多少事情做对了。那一个明眼人，眼光之中，啊，我看到这个人不对，那个人不对，天天生气，嗯，是不是？他们不是不对，是你自己不对。为什么？你在惩罚自己吗？你能算对了吗？啊，你让你自己这个付出严重的代价，那就是生病病痛啊，这是你付出的代价。通通是属于愚痴啊，不了解事实真相啊。啊，你正面去看待，真的，这个正面不是假设的。啊，确实人人是好人，事事是好事。啊，这就是什么呢？佛经上讲的境随心转啊。问题是你能不能转得过来。你转过来，坏事变成好事，恶人变成善人。看你会不会转。楞严经上说，若能转进则通如来。好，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此。